對於公元2世紀末的中國，是不是沒什麼概念？直接告訴你，那個時代真的不行，特別不好活。全國人口從6000萬驟降到不足1000萬，10個人裡就得死掉7、8個，不是死於戰爭，就是死於瘟疫，或者是2樣一起來。在那個時候，一個普通人如果能活過30岁，那您就算是高壽了。而就在這樣一個批量死亡的年代裡，有一個人居然活到了89歲，而且他還不是躲在深山裡不問世事的隐士，他是天天跟病人打交道，跟瘟疫面对面，每天都工作在最危險的地方。這個人就叫張仲景。如果你今天去看中医，中医開出的這個藥方裡有桂枝湯、麻黃湯或小柴胡湯這些名字的話，那麼恭喜你，你正在使用的是1800年前他開出的處方。歡迎來到壁話太多，我是三太，讓我們一起沉入今晚的故事。張仲景這個名字呢，很多人都知道，但大多數人對他的了解僅限於醫聖2個字，再加上一個他發明了饺子的傳說。其實這對於他的了解那還遠遠不夠。今晚呢，我們不聊他有多會治病，那些內容中医教材裡面寫的比我整理的要好。我們要聊的是一個更私人的問題，那就是他怎麼把自己活到了89岁。一個成天接觸重症患者的醫生，在没有抗生素和防護服、沒有現代衛生條件的東漢末年，不但沒有被疾病帶走，反而活成了那個時代最長壽的人。或者說，他一定知道些什麼，一些跟活着本身有關的或非常本質的東西。咱們先回到他生活的那个世界。東漢末年用4個字形容，就是人間地獄，朝廷腐敗，宦官和外戚輪流折騰，老百姓的日子本來就已經苦不堪言。公元184年又開始爆發了這個黃巾起義，戰火燒遍中原。緊接着呢，就是各路軍閥的混戰，什麼董卓啦、曹操啦，還有袁紹和孫策，那一個比一個狠。你可能覺得三國故事真的是很精彩，那是因為你是在看別人打仗。如果把你扔進那個時代裡，如果你是那個時代的普通人，你肯定不會覺得太有意思了，太精彩了，你只會覺得恐懼。因為不僅僅是戰爭，還有比戰爭更可怕的東西緊跟着來了，那就是瘟疫。建安年間的大瘟疫是中國歷史上最慘烈的傳染病事件。那到處都是無人收埋的屍體，到處都是整村整族滅絕的記錄。曹植後來寫文章回憶那段日子，說家家有僵屍之痛，世世有豪氣之哀。這不是文學誇張，這是寫實。張仲景就活在這樣的世界裡，他的家在南陽，也就是今天的河南南陽。他不是農民，也不是士兵，他是一個醫生。而一個醫生在瘟疫時代意味着什麼？意味着你比任何人都更近距離地面對死亡。每一個走進你面前的病人，都可能攜帶着奪走你生命的病源。每一次診脈，每一次靠近，每一次開方煎藥，都是一次跟死亡的擦肩。他的同行們有不少就是這樣倒下的，但張仲景沒有倒。他不但沒有倒，他還一直幹到了人生的最後階段，然後安靜地離開了。89歲，在那個人均壽命不到30歲的年代，幾乎是一個不可思議的數字。那這背後到底藏着什麼呢？答案不在任何一個神奇的藥方裡，是在他怎麼過的每一天，是怎麼吃的每一頓飯，和怎麼面對每一種情緒。而要理解這些，咱們得先知道張仲景的出生。張仲景大約出生在公元150年前後，南陽郡鄴陽縣人。這個地方在今天的河南省鄧州市一帶。
在東漢時期，這是一個相當體面的地區。南陽出過光武帝劉秀，是東漢的龍興之地。這個地方呢，政治地位很高，經濟也繁榮。張仲景的家族在當地屬於士族階層，祖上當過官，家裡有田有產有藏書。如果按照正常的人生軌跡走，他應該是讀經書、考察舉、做官、光宗耀祖。事實上呢，他後來確實做過長沙太守，雖然關於這段經歷的記載不多，但至少說明他的家庭背景是夠得上仕途那條線的。可他偏偏去學醫了，在東漢這個選擇是非常反常的。那個年代的社會觀念裡，醫生的地位並不高。士農工商，醫生呢被歸在方劑一類，跟這個算命的、看風水的都差不多，屬於上不了台面的那種職業。一個官宦家庭的孩子跑去學醫，大概跟今天一個名校的碩士畢業生放棄了穩定的體制內單位去跑外賣差不多。家裡人不理解是正常的，那問題是他為什麼還要去呢？後世流傳最廣的說法是，張仲景在少年時期親眼目睹了身邊的人因為疾病而死去，而當時的醫生要麼治不了，要麼根本就不来治。這種無力感在一個少年心裡扎下了根，但具體的情景史書裡沒有詳細記載。但從他後來在《傷寒雜病論》序言裡寫下的那些話可以推斷出，他對人命脆弱而醫術無能這件事有一種非常深的個人化的痛感。他寫道，當時的士人們只知道追逐權勢名利，對身邊的疾苦視而不見，生了病也不當回事兒，等到了病入膏肓才後悔，可那時候已經來不及了。這些話不是在批評別人，更像是在回憶自己的親身經歷。大約在10歲左右，張仲景開始跟隨同郡的一位名醫張伯祖學醫。張伯祖在當時的南陽一帶很有名望，醫術扎實，尤其擅長處理各種疑難病症。張仲景拜在他門下，從最基礎的藥物辨識和脈象判讀開始學起。這段學徒生涯對他的影響是終生的。張伯祖的教學方式據說是非常嚴格，而且呢注重實踐，不搞虛的。每一個藥方都要求學生親眼看到效果才算過關。張仲景在這種訓練下打下了極其牢固的臨床基本功。後來有人評價他實用精微過其師，意思就是說他後來的水平超過了他的老師。但超過老師這件事兒，那都是發生在很久以後了。在少年时代，他就是一個老老實實跟着師傅抄方子、認草藥、背湯頭的學徒。在這裡呢，有一個小細節，就是張仲景在學醫的同時，並沒有放棄讀書和入仕。他後來確實走上了官場，做到了長沙太守。這說明他不是一個偏執到我這輩子只幹一件事的人，他有很強的現實適應能力。但即便在做官的時候，他也沒有放下醫術。據說他在任太守期間，每逢初一15就在大堂上公開坐診，給普通百姓看病。一個地方長官在自己的辦公場所給老百姓號脈開藥，這個畫面放在今天的話，那直接就上熱搜了。但对張仲景來說，這不是作秀，這就是他的日常。他從來沒有在當官和當醫生之間做過真正的取捨，因為在他心裡，醫術才是那個更重要的東西。那個官位都可以不要，但看病這件事兒不能停。這種底層信念的形成，一定跟他早年的經歷是有關的。他見過太多的死亡，見過太多明明可以被救回來，卻因為無知或者無能而丟掉的生命。那種畫面刻在了一個少年的腦海裡，是不會隨着年齡增長而淡去的。它會變成一種驅動力，推着他一直往前走。而他還不知道的是，命運很快就要給他安排一次更大、更殘忍的考驗，
大到足以摧毀任何一個普通人的意志。建安年間，瘟疫一點點地漫到了南陽。先是隔壁村子傳出消息，說有人突然發高燒，幾天人就沒了。然後是鎮上的集市開始冷清，因為有些常來的面孔再也不出現了。再然後，就是你自己家裡的人開始咳嗽、發燙，開始倒下。等你反應過來的時候，死亡已經坐在你家的門口了。張仲景在《傷寒雜病論》的序言裡寫下過一段讓人讀了心裡發緊的話。他說，他的家族原来有200多口人，從建安元年起，不到10年的時間，死了一大半，其中大部分是死於傷寒。200人的大家族，10年之後只剩下了幾十個人，你想想那是什麼概念？不是一個人去世了你悲痛一場，而是隔三差五就有人走。今天是堂兄，下個月是叔父，再過幾天是表弟家的孩子。整個家族像被一只看不見的手一個個的摘走，你站在中間，卻什麼都做不了。這段經歷對張仲景的打擊是毀滅性的，而且對他有很深的影響。他後來寫的所有東西，開的所有方子，做的所有研究，根源都可以追溯到這段時期。感覺他不是在做學術，而是在還債，是在彌補，是在試圖回答一個折磨了他一輩子的問題：這些人有沒有可能不死呢？建安的大瘟疫到底是什麼病？這個問題在今天的醫學史研究中仍然存有爭議。張仲景自己用的詞叫傷寒，但這個傷寒跟現代醫學裡的傷寒症還不是一回事兒。中醫的傷寒是一個很寬泛的概念，泛指各種外感熱病。從現代傳染病學的角度推測，建安大瘟疫可能涉及多種傳染病，包括流感、斑疹、傷寒、鼠疫等等，也有可能是幾種疫病交替，或者是同時流行。具體是什麼，現在已經无法確證了。但有一件事是可以確定的，它的傳染性極強，致死率極高，而當時的醫學界對它幾乎是束手無策。為什麼束手無策？因為在張仲景之前，中國的醫學雖然已經有了很長的歷史，但面对大規模傳染病的時候，整個體系的弱點暴露無遺。當時的主流医学理論還比較粗糙，很多醫生看病靠的是經驗和直覺，缺少一套系統的診斷邏輯。碰到常見的小病小痛還能應付，一旦遇到瘟疫這種複雜的、變化迅速的疾病，就完全抓不住規律了。张仲景在序言裡對此也有尖銳的批評。他說，當時的醫生診病不按規矩来，不仔細辨別病症的差異，稀里糊塗就下藥，結果反而把人给治壞了。一個病人本來還有救，被這種庸醫一攪和，反而沒命了。他的憤怒是很直接的，因為他親眼看到過這種事情發生在自己親人身上。就是在這種切膚之痛中，張仲景做了一個決定，他要把自己所有的医學知識和臨床經驗整理成一套系統的東西，一套任何一個會讀書的醫生都能照着用的東西。他要讓會看病这件事從個人天賦變成可複製的、可以學習的技術。這個決定最終的成果，就是那本改變了中國醫學史的《傷寒雜病論》。這本書寫得很漫長，它是張仲景在數十年的行醫過程中，邊治病邊記錄，邊試錯邊修正，慢慢積累出來的。每一條方劑的背後都是無數個真實的病人，有的被救回来了，但有的没有。在這個過程中，有一件事值得特別注意。張仲景是天天跟傳染病打交道，跟重症患者密切接觸，但他自己卻沒有被感染致死。以當時的條件來看，這是一件需要解釋的事情。那個時候，他哪有什麼口罩和消毒液，根本沒有任何現代意義上的防護措施，那他憑什麼能全身而退呢？
難道是運氣好嗎？也許有一點吧。就算是他運氣好，那他也不可能在那種環境裡持續工作幾十年還安然無恙吧。我覺得一定有什麼東西在保護着他，而那個東西不是外部的屏障，是他自身的狀態。他的身体底子好到足以抵抗反复的病源暴露，他的生活方式让他始終保持着足夠強的抵抗力。一個整天教別人怎麼活的人，那自己首先得活得明明白白的。而他到底是怎麼活的，這個問題的答案就藏在他寫下的那些字裡行間。《傷寒雜病論》這個書名，你乍一聽應該覺得這就是一本治感冒發燒的手冊，對吧？那還真不是。這本書的厲害之處，是因為它提供了一整套看病的邏輯。在張仲景之前，中醫是有理論的。《黄帝內經》講的是大方向、大原理，很宏觀也很哲學。但到了具體怎麼看病、怎麼用藥這一步呢？這中間缺了這麼一座橋，而張仲景修的就是這座橋。他在書裡建立了一個叫六經辨證的體系。這六經不是6本經書，而是6個階段。這6個階段分別叫太陽、陽明、少陽、太陰、少陰和厥陰。簡單說，一個外感病進入人體之後，不是一上來就往最深處鑽，它有一個由淺入深的過程。就像一個不速之客闖進你家，先在門口晃悠，然後進了客廳，再然後摸到了臥室。每一個階段，病人的症狀不一樣，身體的反應不一樣，你該用的治療方法也不一樣。張仲景做的事情就是把這個過程拆解得清清楚楚，告訴你在每一個階段應該看什麼、問什麼、怎麼判斷、怎麼下藥。這個思路在今天聽起來好像理所当然，但在1800年前，它是革命性的。在此之前，很多医生看病是对症下药，你發燒我就給你退燒，你咳嗽我就給你止咳，頭痛醫頭，腳痛醫腳。但張仲景說不对，同樣是發燒，病在太陽階段的發燒和病在陽明階段的發燒是完全不同的東西。你用同一套方子去治，就是在亂來。他要求醫生在下藥之前，先搞清楚一件事儿，病走到了哪一步。這個先辨證再施治的原則成了後世中醫最核心的方法論，一直用到今天。書裡記載的方劑大約有300多個，每一個都不是憑空編出來的，而是經過實際臨床驗證的。你像這個桂枝湯、麻黃湯、小柴胡湯、白虎湯，還有理中湯和四逆湯。這些名字呢，你可能都听過，或在藥房的櫃台上見過。這些藥方活了1800年，今天還在被使用。一個方子能用1800年不被淘汰，這本身就說明它的底層邏輯是对的。張仲景開方子有一個特點，用藥非常精簡。他不搞那種20-30味藥往裡堆的做法，一個方子通常就幾味藥，多的10來味，少的3-4味，每一味药放在那裡都有它的理由。但《伤寒雜病論》最容易被忽視的一面是，它不只是在教你怎麼治病，它同時也在教你怎麼不生病。書裡有大量關於生活起居、飲食禁忌和情志調節的內容。雖然篇幅不如方劑部分那麼顯眼，但張仲景認為這些東西跟藥方一樣重要。他反复強調，人之所以會生病，很多時候不是因為外面的邪氣有多厲害，而是因為你自己的身体先虛了，給了邪氣可乘之機。用他的原話來說，就是正氣存內，邪不可干。你身體裡的正氣足夠強，外面的病邪就進不来。這句話聽着樸素，但它背後包含着一個非常重要的養生哲學。與其把精力花在對抗疾病上，不如把精力花在養護身體上。
這個哲學不只是他寫在書裡的理論，更是他自己身體力行的生活方式。他能在那個人均壽命極低的年代活到89岁，靠的不是某一剂神奇的长生药，而是日复一日、年复一年的按照他自己理解的那套規律去生活。他平时吃什麼，怎麼吃，什麼時候睡覺，怎麼面對壓力，怎麼管理情緒，每一件事都不是隨意的。他活成了自己那套理論的最佳證據。而他的養生方式裡排在最前面的一个關鍵詞就跟廚房有關。說到張仲景和廚房還有食物的關係，大多數人第一反應就是餃子。這個傳說流傳很廣，說他辭官回鄉的時候正值隆冬，看到很多窮苦百姓耳朵都給凍爛了，於是他就用羊肉還有辣椒和一些驅寒的藥材剁碎做成餡兒，包在麵皮裡煮熟了，分給凍傷的百姓吃。這個東西最早叫祛寒焦耳湯，後來慢慢演變成了今天我們吃的餃子。關於這個故事的真假不好考證，但它至少說明了一件事，在民間的記憶裡，張仲景和食物之間的關係是非常緊密的。人們能記住他，不只是因為他會開藥，還因為他會用平日裡吃的東西來解決身體健康的問題。張仲景的醫學思想裡，食物從來不是一個跟治療無關的話題，恰恰相反，他認為食物是身體日常運轉的基礎燃料。你吃什麼，怎麼個吃法，什麼時候吃，那這就直接決定了你身體的底子厚還是薄。他在《傷寒雜病論》和相關的醫學著作中反覆提及到飲食的問題，有些是在方劑的使用說明裡附帶提到的，有些呢是以單獨的飲食禁忌形式出現的。把這些內容拼在一起看，你會發現張仲景對吃這件事有一套非常完整的理解。首先，他極其重視脾胃，在張仲景的體系裡，脾胃是後天之本，是人體氣血生化的源頭。你吃下去的食物要靠脾胃來消化和吸收，然後轉化成身體可以使用的能量。如果脾胃壞了，不管你吃多好的東西，那都是白搭，因為身體根本就吸收不了。所以他的很多方子裡，哪怕是治別的毛病的，裡面也會加入一些保護脾胃的藥物，比如這個甘草、大棗還有生薑這些東西，而且出現的頻率還很高。翻開《傷寒雜病論》可以數一下，含有甘草的方子占了將近一半，大棗和生薑出現的頻率也非常高。這三樣東西的共同特點就是溫和、固護脾胃且不傷正氣。張仲景用它們就像做菜放鹽一樣自然，因為在他看來，任何治療都不能以犧牲脾胃為代價。這個理念延伸到了日常飲食上，就變成了一個非常樸素的原則，那就是別吃傷脾胃的東西。那麼什麼東西是傷脾胃的呢？像這種過冷過熱的、過油過甜的和過於刺激的食物，還有就是吃得太飽或者吃得太雜。張仲景生活的那個年代可沒有冰箱，沒有油炸食品和各種奶茶，但他依然反覆告誡要節制飲食，不要貪嘴。我們從他的著述裡可以推斷出他自己的一個飲食習慣，大概率是以溫熱、清淡、適量為主。粥在他的體系裡占有特殊的地位。他在桂枝湯的服用方法裡特別交代，喝完藥之後要喝一碗熱稀粥，用來幫助藥力發散，同時固護胃氣。粥這個東西溫熱好消化，不給脾胃添負擔，在張仲景眼裡那幾乎是完美的日常食物。其次，他对藥食同源的實踐也非常深入，他的方劑裡有大量我們今天在菜市場就能買到的食材，生薑、大棗、桂皮、蔥白、蜂蜜和饴糖，還有粳米、薏仁，這些東西既是藥材也是食材。
張仲景用這些食材來告訴你，藥和食物之間的界限沒有你想的那麼分明。一碗加了生姜和紅棗的熱湯，在張仲景的眼裡，那就已經具備了調理身體的功能。他不需要等到你生了病才出手，他在你每天的餐桌上就已經開始做預防了。還有一點非常關鍵，張仲景對飲食節奏的重視超過了飲食內容。他的意思是，你吃什麼当然重要，但你什麼時候吃，吃多少，吃完之後做什麼，這些事情同樣重要，甚至是更重要。他特別反对在生病的时候還大吃大喝，認為人在身體虛弱的時候，脾胃的承受能力是下降的。這時候呢，你硬往裡塞東西，不但補不了身體，反而還會加重負擔。不想吃的時候，就不要勉強吃。身体正在用全部的力氣去打仗，你呢，就別在後方添亂了。這個觀點在1800年後被現代醫學證實了。今天我們知道，人在感染期间的食欲下降是一種自我保護機制，身體在重新分配能量，把資源集中到免疫系統上。張仲景沒有免疫學的概念，但他憑借幾十年的臨床觀察，得出了幾乎一樣的結論。一個人能從日常的一碗粥和一片薑裡看到整個身體運轉的邏輯，這不是天賦，這是看了太多病人之後磨出來的洞察力。而除了吃以外，他還注意到了一個比食物更难控制，也更容易被忽視的東西。那個東西就在你的腦子裡。張仲景看過的病人太多了，多到他開始發現一個規律。很多人來找他的時候，身體上的病已經很嚴重了。但如果你往回追溯，最早出問題的地方往往不是身體，而是情緒。一個人先是長期鬱悶，或者長期焦慮，或者長期憤怒，然後身體才慢慢開始出狀況。等到你覺得胸悶、失眠、吃不下飯的時候，情緒那顆壞種子其實已經在身體裡種了很久了。這個觀察在中醫裡不算新鮮，早在《黃帝內經》的時代就已經提出了七情治病的說法。喜、怒、憂、思、悲、恐、驚，7種情緒過度了都能讓人生病。但這個理論在《黄帝內經》裡說的比較抽象，到了張仲景手上，它變成了具體的、可操作的臨床判断。张仲景不只是告訴你情緒會治病這個大道理，他會告訴你什麼樣的情緒會導致什麼樣的病，走什麼樣的傳導路徑，最終會落在身體的哪個部位。比如他在書裡描述過一類病人，長期心情壓抑，總覺得嗓子裡有東西堵着，咽不下去也吐不出來，但做檢查什麼也没有。這個症狀在今天被叫做梅核氣。張仲景給出了一個方子叫半夏厚朴湯，專門處理這種因為情志不舒導致的氣機鬱結。你看，他不是籠統的說你心情不好所以生病了，他精確到了症狀、病機和用藥。這種從情緒到身體的完整鏈條，在1800年前能被梳理得這麼清楚，是非常了不起的。張仲景對情緒和疾病關係的重視，直接影響了他自己的生活方式。一個天天看別人因為情緒垮掉而生病的醫生，他自己在情緒管理上一定是下過功夫的。雖然史書上沒有記載他每天做什麼冥想、什麼呼吸練習，但從他的行為軌跡可以推斷出一些東西。首先，他是一個極度專注的人，他的一生基本上就在做一件事，研究疾病、治療病人、寫書記錄。這種高度專注本身就是一種很好的情緒調節方式。當一個人把全部注意力投入到一件有意義的事情上的时候，焦慮和雜念很難找到落腳的空間。
他不是沒有經歷過痛苦，他的家族裡死了那麼多人，那種悲傷是常人難以承受的，但他把這種悲傷轉化成了行動，轉化成了寫《傷寒雜病論》的驅動力。悲傷沒有消失，但它被賦予了方向。一個有方向的痛苦，比一個沒有出口的痛苦要好處理得多。其次，從他的文字中可以感受到一種特別的冷靜。《傷寒雜病論》的行文風格非常克制，沒有華麗的修辭，沒有激動的語氣，每一句話都是乾乾淨淨的陳述。太陽之為病，脈浮，頭項強痛而惡寒，就這樣不多寫一個字。一個能把文字控制到這種程度的人，他的內心秩序一定是很強的。你去看那些情緒長期不穩定的人寫的東西，字裡行間會有一種躁動感。但張仲景沒有，他的文字平穩的像一面湖水，下面可能有暗流，但表面始終是平的。這種內在的穩定性是修煉出來的。張仲景還特別強調一件事，就是不忘坐牢。這4個字看起來是在說體力上不要過度勞累，但在更深的層面上，它也包含了精神上的不過度消耗。不要为不必要的事情操心，不要讓自己的心神長期處於緊繃狀態，不要動不動就大喜大怒，這不是佛系，這是一種基於醫學觀察的理性選擇。他見過太多人因為一口氣咽不下去而把自己的身體搞垮，也見過太多人因為長年累月的憂思愁苦而積勞成疾。情緒這個東西，短期釋放一下沒什麼大問題，但如果變成了一種長期的慢性的背景噪音，它對身体的傷害比任何外部的病邪都要深。張仲景把這件事看得非常透徹，管住嘴很重要，但管住心更重要，而他管住心的方式源於他对待時間的態度。張仲景有一個習慣，或者說一個原則，貫穿了他的整個生活，跟着天地的節奏走。這句話聽起來有點玄，但其實一點都不玄。他的意思很簡單，春天該怎麼過就怎麼過，夏天該怎麼過就怎麼過。你不要在冬天幹夏天的事，也不要在夏天過冬天的日子。天地四季在变化，你的身体也在跟着变化，你得配合它，而不是对着幹。這套思想的根基來自《黃帝內經》。內經裡有一篇非常著名的文章，叫《四氣調神大論》，講的就是人應該怎樣按照春夏秋冬四季的節奏來調整自己的生活狀態。張仲景不是發明這套理論的人，但他是把這套理論真正落地執行的最徹底的人。他不只是在書裡寫你應該順應四時，他自己就是這麼活的。春天在張仲景的體系裡對應的是肝，肝主疏泄，喜歡舒展，不喜歡被壓着。春天萬物生發，人體的氣機也應該是向外走，往上升的。所以春天的活法應該是放鬆的、舒展的，早睡早起，多到戶外走走，讓身体跟着自然界一起醒過來。张仲景特別注意在春天避免情緒壓抑，因為肝氣被憋住了，輕則心情煩躁，兩肋脹痛，重則影響消化，影響睡眠，整個人都不舒服。他在方劑裡處理這類問題的代表就是四逆散，專門梳理肝氣鬱結。一個在春天經常心情不好，動不動發脾氣的人，張仲景大概率会告訴你，不是你性格有問題，是你的肝氣沒跟上季節。夏天對應的是心，夏天天氣熱，人體的陽氣走到了最外面，心臟的負擔相对增大。张仲景在這個季節裡強調的是不要過度出汗，出汗太多了那會傷心氣，人會覺得心慌氣短，沒有力氣。人在夏天的時候當然會出汗，但你不要主動去追求大量出汗。
比如在最熱的時候做剧烈運動，那就是在跟自己的心臟過不去。同時，夏天要注意飲食清淡，不要因為天熱就猛灌冷飲。胃裡突然進去大量寒涼的東西，那脾胃肯定會受不了，輕則拉肚子，重則傷了脾陽。等後面到了秋冬就容易生病。張仲景的白虎湯就是處理夏天熱病的經典方子，用石膏、知母這些清熱的藥物來降溫，同時還加了粳米來保護胃氣。你看他的思路永遠是雙線操作，解決了問題的同時還保護了底子。秋天對應的是肺，秋天空气变乾燥，肺是最怕乾燥的器官。张仲景在秋天的養生要点是潤肺潤燥，避免辛辣刺激的食物，多吃一些滋潤的東西。他同時也注意到秋天是情緒容易低落的季節，古人呢叫秋悲，今天叫什麼？叫季節性情緒波動。张仲景对付這種狀態的方法不是硬扛，而是順其自然的收斂。秋天本來就是萬物收藏的季節，人體的氣機也應該開始往回收了。你不需要強迫自己像夏天一樣活躍，適當放慢節奏是對的。冬天對應的是腎，腎主封藏。冬天是一年中最應該藏的季節。張仲景在冬天的核心原則就是一個字：少。少消耗，少折騰，少暴露在寒冷中。早睡晚起，等到太陽出來了再活動。在飲食上可以適當增加一些溫補的東西，但不要大補特補，你補過了頭反而是負擔。冬天最重要的事情是保存實力，你把这個冬天養好了，明年春天身體的生發才有底氣。張仲景在冬季特別警惕傷寒，也就是受了風寒。他大量的方劑都是在處理冬春之交受寒之後引發的連鎖反應。他知道冬天的寒氣如果沒有處理好，不會只停留在冬天，他會跟着你進入春天，甚至跟着你走大半年。這套春夏秋冬的活法，今天看起來好像是常識，但問題是，有多少人真的在照着做呢？實話實說啊，我做的就特別不好。還有很多朋友在冬天的深夜還在刷手機，夏天的正午還在戶外跑步，秋天乾燥到嗓子冒煙了，還在吃火鍋，春天肝火上來了，還在熬夜加班。所以你會發現，現在很多病啊越來越年輕化。如果張仲景能穿越到今天，大概會說，你們這些人比東漢那些不聽勸的還難搞。但他同時也會告訴你，順勢而活不是一件需要花大力氣去做的事情。他不需要你買任何東西，不需要你改變任何外在條件，你只需要稍微注意一下太陽什麼時候升起，什麼時候落下，然後跟着太陽走就行了。跟着四季節奏走，管好嘴，管好心，這些我們都做到了。那還有一個問題繞不過去，那就是身體本身的這個力量從哪裡來呢？張仲景活到89歲，不是一直躺在床上活到89歲的，他一輩子行醫、出診、寫書、教學生，工作量那一點兒也不小。一個在東漢末年活躍了幾十年的醫生，出門靠走路，看病靠跑腿，煎藥靠自己動手，體力消耗並不比一個農民少多少。那他是靠什麼來維持這副身體的運轉能力呢？張仲景對動這件事的態度，可以用4個字概括：適度而已。他不主張劇烈運動，也不主張完全不動。在他的體系裡，運動不是為了練出什麼肌肉線條，不是為了跑多快跳多高，運動的目的只有一個，讓氣血流通起來。人体就像一條河，水流着就是活的，水不流就會發臭。你的气血也一樣，它需要流动，
需要在全身上下循環往復的跑。如果你整天坐着不动，气血就会瘀滞，瘀在哪裡，哪裡就出問題。但反過來，如果你運動過度，出汗太多，氣隨汗脫，同樣是在傷害自己。這個觀點，他在《傷寒雜病論》裡通過方劑的使用反復印證過。他特別注意區分虛和實兩種狀態。一個身體實、氣血旺的人，動一動，出點汗沒關係，甚至有好處。但一個身體虛，本來就氣血不足的人，你再讓他劇烈運動，那就是雪上加霜。他開的很多方子後面都附了詳細的調養說明，其中經常出現不可勞和慎勿過動之類的囑咐。他在治療過程中對病人身體活動量的關注，跟今天康復醫學裡的運動處方理念非常接近，只不過他早了1800年。那张仲景自己的日常運動是什麼樣的呢？史書上沒有記載他每天晨跑5公里或者做什麼8段錦，但從他的生活方式可以合理推斷，他的運動量主要來自於2個來源。第一是行医本身帶來的体力活動。东漢時期的醫生不像今天坐在診室裡等病人上門，很多時候是要出診的，背着藥箱走10幾里路去看一個病人，看完再走回来，這種日常步行量其實相當大。第二就是他對導引術的了解。導引術是中國古代的一種養生運動，結合了呼吸調節和肢體伸展，節奏緩慢，動作柔和，非常適合長期練習。張仲景作為一個熟讀《黃帝內經》的醫家，不可能不知道導引術。《內經》裡明確提到了導引按敲作為治療和養生的手段。我認為張仲景在自己的實踐中大概率是有所採用的，只是他的這些個人習慣沒有被史書專門記下來。而且他的運動哲學跟現代健身文化形成了一個有趣的對比。你看这個今天的健身房，給你怎麼說？告訴你要突破極限，要挑戰自己，還要增加強度。那張仲景肯定是不贊同的。在他的理解裡，身體不是一台需要不斷升級的機器，它是一個需要細心維護的生態系統。你不需要把它推到極限，你需要讓它保持在一個舒服的可持續的運轉狀態就行了。這個道理就像燒一壺水，你的目的如果是保溫，那你只需要保持一個小火苗就好了，不需要一直用猛火燒。猛火燒到最後，水乾了，壺也壞了。還有一個細節很能說明問題，張仲景在很多方劑的服藥說明裡都提到了微似汗出這個狀態，就是微微出一點汗，感覺到身體溫暖了，毛孔打開了就夠了。這個微似汗出的標準不只適用於吃藥後的反應，它幾乎可以作為張仲景對所有身體活動的通用建議。運動到微微出汗就停下來，別再往上加了。你的身體告訴你已經夠了，那你就要聽。這種剛剛好的思維方式是張仲景養生哲學裡最核心的東西。吃飯呢，吃到7、8分飽就行了，運動動到微微出汗就好，睡覺睡到自然醒，情緒控制到不大喜大悲，每一件事都不走極端，每一件事都留有餘地。你把力氣用到10成滿，那後面就沒有緩衝了，一旦遇到突發狀況，身體連應急的儲備都沒有。如果你總是在各方面都保持在7、8成的狀態，那麼你永遠有一部分力量是存着的，留給意外和未来。一個能活到80、90歲的人，不是因為他比別人強壯多少，而是因為他從來沒有把自己的身體透支過。這種智慧不複雜，但能做到的人極少。張仲景他自己生不生病呢？他当然會生病，沒有任何一個人能一輩子不生病，哪怕你是醫聖也不行。人活在天地之間，風吹得到你，
寒氣凍得到你，食物也可能把你吃壞，情緒可能失控，都不是石頭做的，都是肉身。張仲景活到89岁，不是因為他從來沒有生過病，而是因為他比任何人都更懂得怎麼跟自己在生病時候的身體打交道。這種能力說到底就是2個字：自知。他知道自己的身體在任何一個時刻處於什麼狀態，脈象什麼樣，舌苔什麼樣，今天精神好不好，食慾有沒有變化，睡眠質量如何，大小便正不正常。這些東西在普通人看來是不值一提的日常瑣事，但在張仲景眼裡，每一樣都是身體發出的信號。他不需要等到病入膏肓才開始重視，他在信號剛出現的時候就已經察覺到了。《傷寒雜病論》裡有一個思想特別重要，叫治未病。這個概念最早出自《黃帝內經》，但張仲景把它用到了實處。這個治未病呢，可不是說你沒病的時候吃一堆保健品、药片子預防，而是說你要在疾病還處於萌芽階段的時候就把它處理掉，不要等它長成參天大樹了再去砍它。張仲景把疾病的發展過程看得非常細緻，他知道一個小小的症狀如果不管它，3天後會變成什麼，3個月後又會變成什麼。所以他對自己身體的任何異常反應，大概率是第一時間就介入了。可能只是調整一下飲食，可能只是早睡1個時辰，可能只是喝一碗簡單的姜棗湯。動作很小，但時機精準。就像一棵樹剛長出一根歪枝的時候，你用2根手指就能掰正它，等它長粗了，你拿斧頭都費勁。這種早發現早處理的能力建立在一個前提之上，那就是他对自己身體的感知力極強，這種能力是訓練出來的。張仲景行醫幾十年，看過的病人數以萬計，他的手指搭在別人的手腕上，能分辨出幾十種不同的脈象。他看一眼病人的臉色，就能大致判斷問題出在哪裡。這種對人體狀態的敏感度，用在別人身上是診斷，用在自己身上就是自我監測。每一次心跳的細微變化，每一次呼吸的深淺差異，每一次消化的快慢，他都能感受到，並且知道那意味着什麼。但自知不只是知道身体的狀態，還包括知道自己的極限在哪裡。張仲景一定很清楚，自己作為一個長期接觸傳染病患者的醫生，感染的風險始終存在。那他怎麼保護自己？從他的醫學理論來推斷，他的策略不是不接觸，因為那不現實。他是醫生，他不可能不見病人。他的策略更可能是保持自己的正氣始終在一個足夠高的水平上，正氣足了，邪氣就算進來了也待不住。這跟現代免疫學的思路是一致的，你無法完全避免接觸病原體，但你可以讓自己的免疫系統保持在最佳狀態，這樣即使接觸了，也不容易被擊倒。他保持正氣的方法，就是我們前面幾章講過的那些東西的總和。飲食上溫和節制，情緒上平穩內斂，作息上順應四時，運動上適度而止。還有一個層面不能忽視，那就是張仲景對過度醫療的警惕。他在書裡反復強調，用藥要謹慎，不該用的藥絕對不要用，該停藥的時候必須停藥，重病即止是他的原則。意思是藥用到病好了就停，不要多吃一剂。這個原則用在自己身上也一樣，他不会因為自己是醫生就天天給自己吃藥預防，那種行為在他看来反而是一種傷害。藥是有偏性的，它之所以能治病，就是因為它的偏性可以糾正身體的偏性。但如果你的身体本來是平衡的，你硬往裡塞一個有偏性的東西，那就是人為制造不平衡。
最好的狀態是不需要吃藥的狀態，而維持那個狀態靠的不是藥，是生活本身。一個一輩子都在給別人開藥的人，他留給自己的最好的藥方就是一種生活方式。只要每一件小事你都做到了，年復一年你都在做，從不間斷，也不極端，也不僥倖。這就是張仲景的秘密，或者說這根本不是什麼秘密，這就是個最樸素的道理。只是大多數人更願意相信有一顆靈丹妙藥，而不願意接受最好的藥方就是好好過日子這個答案。張仲景去世的確切時間，史書上沒有明確的記載，大約就是在公元219年前後。他走的時候，東漢帝國已經名存實亡，曹操剛剛去世，三國鼎立的格局即將成型。那個他用一輩子去對抗的亂世還在繼續，瘟疫還在蔓延，戰爭還在進行，老百姓還在一批一批的倒下。但他留下了一本書，那本書裡的每一個字都在他身後繼續替他工作。《傷寒雜病論》在張仲景去世後的命運其實也很坎坷。原書在戰亂中散佚了，後來是西晉的太醫令王叔和重新搜集整理，把它分成了《傷寒論》和《金匱要略》這兩部分流傳了下來。這兩本書在此後的1000多年裡成了中醫最核心的教材。每一代中醫学生入門的時候都要读張仲景，每一個中醫師開方的時候腦子裡都有張仲景的影子。一個人去世了1800年，他的思想還在，每天影響着無數人的健康決策。這種穿透力是極其罕見的。回過頭來看張仲景活到89歲這件事，其實沒有任何一個單獨的原因可以解釋。他的長壽是一種整體性的結果，是飲食、情緒、作息、運動、自我覺察這些因素長期疊加在一起產生的效應。而最讓人感慨的是，他的養生方法裡沒有一樣是普通人做不到的。你不需要上山採藥，不需要打坐入定，不需要花1分錢，你只需要做幾件事就行。吃飯的時候吃到7、8分飽了就放下筷子，天黑了就準備睡覺，少看一會兒手機不會怎麼樣。情緒上來的時候讓自己緩一緩，那口氣啊，不是非咽不可，也不是非吐不可的。天冷了就加衣服，天熱了就少折騰。沒事的時候出去走走路，不用跑，走就行。如果感覺身體哪裡不太舒服了，別硬扛，也別慌，先觀察一下，給身體一點自我調整的時間。這些事情每一件都簡單到你會覺得這也算養生，但張仲景用89年的生命告訴你，就這些就夠了。他留在《傷寒雜病論》裡的那些話從來不許諾奇蹟，他不說什麼喝了這個藥你就能長生不老了，他說重病即止。他也不說我這個方子能包治百病，他說隨症治之。他對生命的態度是誠實的，他知道每個人的身體不一樣，每個人的處境不一樣，不存在一個放之四海而皆準的万能方案。你得了解自己，然後找到屬於自己的節奏。這個過程沒有人能替你完成，醫生能做的只是在你偏離太遠的時候把你给拉回来。最讓我覺得了不起的一點是，张仲景終其一生都沒有把自己神化，他沒有宣稱自己有特殊的能力，沒有暗示自己掌握了什麼超越時代的秘密。他在《傷寒雜病論》的序言裡說得很坦誠，他說自己勤求古訓，博採眾方，就是認真學習前人的東西，廣泛收集有用的方法。一個被後人尊為醫聖的人，對自己的評價就是我比較認真。這種謙遜是一種看透了生命本質之後的淡然。
他知道人力有盡，他知道疾病永遠不會被完全消滅，他知道即使是他自己也終有一天會離開，但他還是選擇了盡力去做，能救一個是一個，能多留一個方子就多留一個。89年的人生最終濃縮成了一本書，那本書直到今天還在幫人活着。張仲景真正想告訴你的是怎麼少生病，少生病的方法就在你自己的日常里。你今天晚上几點睡，明天早上吃什麼，在你下次生氣的時候會怎麼處理，這些微小的選擇每一個都在決定你的身體往哪個方向走。方向對了，路就長了，就這麼簡單。1800年前的那個南洋人在亂世裡安安靜靜地活了89年，他留下的那些方子，留下的那些道理，說到底都在指向同一個意思，那就是好好对待你自己的身體。